有人说老杜我们俩这个吵架闹离婚呐，是一种剧情，是我编的故事，太可笑了。我能就是把老杜编得这么不堪吗？说实在的，家丑不外扬，一般确实是不应该这样说。但是我也是实在是气得不行，然后自己又优柔寡断，拿不定主意，所以就好像把粉丝当成朋友，然后参谋一下你们的意见。编故事是不可能的，就是华姐真的不会说谎。老杜每发一次脾气呀，我都得有半个月过不去这个劲儿。但是生活还得继续呀。我感觉呀，就是能维持婚姻到现在的最主要原因，就是我非常的热爱这个家，热爱生活，就觉得往前奔呐，把这个家，都弄好了，也是一种幸福，所以总是在隐忍。如果离婚了，家就散了，那这种家的兴旺的幸福感也就没了。这也是很多女人能够隐忍的一个主要原因，我想是的。这两天老杜出门了，所以家里还很消停。我的园子这两天变化特别大，一会儿带你们去看看，然后我再去南面那块儿把那院子整理整理。我就想就用一公一三的精神呗，是不？就慢慢干呗，一天干点儿，一天干点儿。当你就看到成果的时候，有一种，满满的满足感。葡萄有的也生虫子了，都让我摘扔了。然后我按照网上的醋兑水给它喷了，觉得其余的还挺好的。今年我上网学习了很多种菜和种果树的经验，种了这一池子羊角蜜，不知道能不能长好。这是茄子，西红柿已经结这么大了，今年也不知道能不能吃上菜。如果房子卖了，这菜就是给别人种的。今年这天气凉啊，这果树全得这种黄叶子病了。我买了管根腐病的肥给它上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救活。这棵苹果树死掉了，太心疼了。出发了，从我们家这儿到铁南那个院儿10公里，但是路都特别的好走，不走城里。500米后在红绿灯右转。炙热的太阳下，挥汗如雨的脸颊，熬过了冬和夏，阳光刺破这云霞。漫漫的长夜呀，多少等待和挣扎。梦中的黑骏马向千里之外出发，马蹄哒哒哒，黄河水哗啦啦，要努力生根要发芽，让梦想开出最美的花。听大风不停刮，任大雨不停下，阻挡不了我的步伐，要踏遍人间海角天涯。小孩的已经长大，也可以勇敢的面对这世界的复杂，不装聋作哑，不沉默扮傻，用豪情万家的初心化作千军万马，让岁月无情的染白那少年的头发，这时光像一个刀子插上我的脸颊，看江山如画，要擦亮盔甲，要看遍这美的世界所有繁华。收拾完了，一共18
18间房子，我这个大窝是2间，啊，干干净净的。不行了，今天太累了，今天回去休息，明天再休息1天，后天再干。